鱼片。突然1分钱不花，又掉全国。前2天我们烧进了车里面最后的1点油，来到了我们游钓的第3站湖北长阳沟河沿。由于车里已经没油了，所以在这一站，我们不光要钓更多的鱼和换取更多的物资，还要想尽一切办法筹集前往下一站的经费。但这次啊，好像来的不是时候啊！一到这里就发现疯狂退水。昨天第1天钓啊，就打了个龟啊！但一钓嘛，偶尔打个龟也正常啊，嘿嘿，要相信自己。今天啊，我们必须上鱼，好吧？只有钓更多的鱼，我们才能游钓，游得更远。起床了，起床，谁给抢过喂养子了？今天我们分工明确啊，你去喂牛、喂鸵鸟，那我钓鱼。然后包老师还是钓鱼，实在不行捡瓶子去啊。实在我待会儿实在没口味了，捡瓶子，好吧？废话不多说，现在才早上5点半，各位啊，上来我赶来口啊！今天来到了我们昨天晚上搞的一个新位置啊，你们看，这个位置是个大水面，这不是在退水吗？今天我们钓远一点，钓深一点。我就不相信天天都打龟。今天我们的杆子和线就比较变态了啊，一只9米的杆子，猛将了钢刀2代，拖15米的线啊，嘿嘿。来规矩啊，给它挑个滚门里面玉米挂钩。我们今天钓反底试试啊，先给它挂扣玉米，再给它挂扣反底浮球。反底差不多3、4公分，这线太长了啊，我们用打窝塞给它送出去。够里头，这好像抛得有点歪呀，但没事啊，钓了就是我的了，周边是吧？来了，口这个，哇，来了，把这个引进啊！你现在赶快！哇，终于来了！哦，看下手机了就来了，这可以过那个好大的劲啊！守了半天了，你看还是钓深一点，下来一点，来了，不大的鱼。这么大的劲吗？我的天！你好，够那个破龟啊！这是什么鱼啊？够那个，这鲤鱼好吃，够那个。这是条鲁班鲤，够那个。今天晚上吃鱼，好吧？完了，够那个。这突然间狂风四起啊！这可能杆子就抛不出去了，好大的风！你们看这风刮的这个浪，我们现在把线给它改短了啊！没办法，线长了搞不出去了。OK 啊，我们再守一下。看这个大风大浪能不能出大鱼啊？波哥，毛哥，波哥，有几天没见了哟，过来哟，还是我这边来玩喽？大哥，我这里来你那边开车要1个小时，我要车没油了，大哥，我其实很想来看一下你们。我来接你就行了嘛。你看你那个组合道风又大，是不是？那么多人钓，有几个中鱼的嘛？那够大哥，我们这个也没花1分钱啊，波哥来接我们去他那边钓看一下，好吧？好像波哥在那边钓的挺好的。好了，波哥波嫂已经来接我们来了，真的是太感谢了，大哥。那，就等了。其实我一直都想过来看你们了，那车没油了，没办法。你早说我早能接你吗？实在不好意思，大哥。那边，过来。这次你就留在这里给谦哥的那个鸵鸟、骆驼、草岛也喂好啊，反正30块1天。我一个人有点寂寞。这个没办法，是吧？加油，包老师，我们过去多钓点鱼啊。好了啊，到我们波哥这里了，真的，这里是真的非常不错，好多钓喂养啊。然后包老师他们开始搭营地了，波哥，这个辛苦你了啊！我今天给你们做鱼吃啊。好，让我们去杀鱼，把我们今天钓的鱼今天晚上给它搞来吃了。我们今天晚上搞一个麻辣火锅鱼，好吧？你们看这鱼，这个肉好肥呀，看到没有？这种鲤鱼我们之前也吃过啊，感觉比那种普通的鲤鱼真的要好吃一些，它吃的要少一点，感觉。我们还是打片啊，看没有这肉，晶莹剔透的。
这洗完之后又这么多啊！先搞点盐给它腌一下，这鱼可能不够，但没事啊，我们多做点配菜在里面，一样够吃。虽然说我们没有配菜，但他们有是吧？带我们一起合伙搞一场美食。有个人豆腐，搞点调料进去，然后老规矩啊，这个鱼香味的鱼调料给它搞一包，这椒毛鱼口味的。这个酸菜鱼呢也给它搞一包啊，这个调料就食用特别方便啊，搞在里面，加上汤就可以做鱼了，炒一下炒香。好了，浇水啊！怎么感觉我们这1分钱不花，老是到处蹭呢？以后尽量不要这样了，各位大哥。这个是波哥赞助的蔬菜啊，高里头。黑鱼兄啊，那啥鱼，我煮的鱼啊，大哥啊，我煮的鱼啊，口味不一样嘛。全鱼宴，波哥赞助的番茄，高里头。现在把我们的主角搞进去啊，鱼片，这个是麻辣酸菜鱼是吧？啊，嘿嘿，搞点菜叶。来，吃鱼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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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辛苦了。哎呀，汤有点搞多了。来了，马哥。哎呀，天哪，你这个鱼也不错啊，哥哥给你看一下。哎，相当快流口水了，全鱼今天宴。晚上还是要来一点哦。哎，感谢波哥。干一点。我这来这边，我酒量都搞大了。来，再次相聚，很高兴啊！感谢各位，谢谢波哥，谢谢波哥。搞一块萝卜泥的鱼肉，这萝卜真的好吃不得的，肥而不腻。你们觉得这鱼如何？好吃，好喂，吃。再搞一块黑鱼兄的鱼头。你这个也好吃，最近这生活太好了，感觉都要长胖了，对不对？